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1月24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今仔开始，各地邮局提供保卡甲身份证，地当伫柜台领现金1万块，中岛就已经有超过17万人去领咯。中国日本关系紧张，中国宣布搁再今仔搁要伫黄海来进行实弹射击演练。高市早苗地区探天峰会嘛强调讲日本的立场无变。一礼拜休困3天的人数过关咯，劳动部12月7进前就爱回应。另外面对少子化危机，立法院建议放入4顶车表现妹仔会当结婚。来看破坏现金1万块，到顶礼拜5/21，就有超过6.5%，大约是1550万人已经领到了。中华邮政今仔开始嘛开放各地邮局提供保卡甲身份证，地当伫柜台领到现金。为着要消偷零条，拜1、拜3到拜5，身份证徛号是会当去领；拜2、拜4到拜6开放双号领。到今仔中昼嘛已经有超过17万人去邮局领到钱咯。到邮局领破坏现金的人真多，工作人员搬椅仔，互白民众用小可休困。柜台也加派人员水平加速罚款的速度。即马开始，到邮局领钱的人照身份证或者是居留证尾数，大双号分流，大号伫135办理，小号伫146办理。我是觉得，在我的手机说要这样子上网，如果真的要登录。很多诈骗集团。儿子领的。哎，对，嘿，我的钱12号就进去了。中华邮政也提醒到邮局领，若是代领，除了代领对象的健保卡甲身份证明文件，代领人也爱找有相片的身份证明文件。在起的状况大部分顺利，各分局拢开专门的堂口来办理。虽然有点人潮，但因为我们的作业非常迅速，每位民众实际在临柜领取的时间不到30秒至1分钟。台湾市警方表示，以向诈骗集团探破坏现金政策的诈骗，提醒民众干那财政部官方网站登记的接洽方式，甲去有识别大作的 ATM 领钱，甲去邮局领3种方式。假借政府的名义通知民众去做一些不明网站的连结，那这些其实都是有可能是诈骗。财政部统计破坏现金政策上路以来，到14早起，高雄全国已经有接近70%的民众已经领，用登记领的比例上高。记者综合报道。观众朋友要注意哦，好天的天气暗时开始又要变天咯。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下夜温度会降低，北部、东部会搁落雨，一直到这种无稳定的天气是一直会到拜5。气象署嘛预告讲，上悬的时间是伫拜3的透早，各地低温只有14到18度。气象署嘛提醒讲，即马伫菲律宾南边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可能会伫24点钟内来证实是今年第27号风台天琴。拜1是出日好天的天气，全台日时的温度伫26度至28度。不过对拜1暗时开始，东北季风增强，北部暗时低温降到14度，中南部18度，而且北部东半部对暗时会开始落雨。尤其在今天的晚间到明天清晨这段期间，迎风面的降雨是比较明显的，所以在大台北、桃园还有新竹这一带降雨几率是比较增加一些，花东也会有些零星的降雨。今仔未来一礼拜温度的变化，气象署提醒未来会有2波的东北季风影响台湾。第一波影响到拜5，上高的时间伫咧拜2暗到拜3，各地温度伫咧14度至18度。过来第2波就是礼拜，温度会搁较降。气象署提醒最近温度会起起落落，民众底衫唔免完全收起来。所以在北台湾这边的话，有时候白天是感觉上比较像是比较温暖的天气，但是呢，在东北季风影响的期间呢，白天的气温回升又不明显。那至于在中南部的这一带的话，白天的高温都还是可以来到25度以上，其实感受上面是比较温暖的。那早晚的部分，各地都会下降来到20度，甚至到15度。另外，气象署也表示，目前伫咧菲律宾南边的热带性低气压，预估伫24点钟之内会形成做风台，虽然未入来台湾，不过拜3、拜4挂季的水汽会影响中南部，提醒中南部的民众要特别留意。记者台选谢桂玲台北报道。来看中央广播电台的网站，伫今年9月入口的网页，红换做是中共的5星期。北检今仔是以妨害电脑使用，佮有背信罪起诉江定书、吴正芬等3个人，吴正芬互求刑3档。检方调查嘛显示讲，这是用讲家己内部的人做的。江定书、吴正芬、佮组长叶昭居，佮有枪伤黄富林等3个人共谋犯案。
今年6月开始就开始攻击用港的官方网站。工程师甲组长伫9月底约谈了后，佮规划讲要伫国庆日来破坏网站。检调伫10月初9指挥警方第2届搜查3个人8个地点嘛取缔因到案说明。今仔是以妨害电脑使用佮背信罪嫌甲因起诉，分别是求刑2档6个月到3档。再来看中国甲日本的关系，即马是愈来愈紧张。中国搁再宣布讲，今仔是要伫甲午战争后期关键的战场黄海劳工岛东部海域实弹射击演练。另外，即几天日本的首相搁起早苗伫南非举办的 G20 峰会嘛表示讲，虽然即届是无甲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强接触到，也毋过伊是强调讲，甲中国对话门是无关起来。咱国外交部嘛表示讲，目前上重要的是降低冲突，毋通发生战争，来同齐来维护台海的和平甲稳定。中国甲日本的关系愈来愈紧张。中国阁宣布，是要伫咧甲午战争后期关键战场的黄海劳工岛东部海域做实弹射击。中国驻日本大使馆讲，日本若发动攻击，北京会当以联合国宪章的德国条款来反击，威胁的意味真重。因为日本外務省回應講，相關德國的條款已經過時啊。日中間に懸案と課題があるからこそ、それらを減らし、理解と協力を増やしていくべきだと考えております。我が国としては中国とのさまざまな対話についてオープンでございます。日本首相高市早苗最近參加 G20 峰會，這屆期雖然無甲中國國務院總理李強接觸，不過強調講也是願意甲中國對話。台海議題正做中國日本爭論的焦點，不過外交部講，高市早苗的講法無法度直接解讀做日本的協防台灣，所以針對羅總統等等的政治人物表態支持日本，國民黨立委也是有疑慮。大內先總統吃日本料、吃日本水產的這樣的一個廣告嘛，在台灣內部的這個宣導效果比在日本更大。你們有下廣告嗎？是你們用外宣的嗎？我們已經沒有錢做外宣，根本就沒有錢做外宣了嘛。外交部處長吳志中講，咱國甲日本保持友好是歷來的政策。立委嘛關心台灣敢是有想要甲日本建立軍事同盟。台灣有事，日本會出兵，可不可以這樣解釋？高市首相並沒有這樣直接解釋法，所以我們也不用過度去友好關係邁向這個安全同盟的這個關係哦，對此我們外交部是否有實際的這個規劃或作為？實質跟盟邦跟日本來維護共同利益跟台灣海峽的穩定安全，我想是最重要的哈。吳志中當繼續訪問歐洲的行程，伊講歐洲各國攏真關注中國甲日本的爭端，對台灣來講，現此時上界重要的是降低衝突，阻擋戰爭爆發，而且甲友盟國家合作，維護台海和平穩定。記者綜合報道。台灣全面安全指引，國防部頂禮拜開始已經發到每一戶。也毋過有立委是講社會有浪費公款，製造驚嚇的批評。嘛，有人講會直接甲伊彈本掃桶。內政部長劉世豐今仔是指出講，咱台灣逐檔攏有地動天災，望講民眾會當先看賣的，才看講敢要隨回收。新版的全面安全指引內容包括天災、戰爭災害指引，並要就無共災害類型，包括最近的幫助災害提供應變的資訊。國防部自19開始進行家戶普發作業，分做4批，要在明年1月初5進行配送給全國980多萬戶。目的就是在於針對天災、疫病、極端氣候乃至敵人侵略等挑戰，提供民眾平時的準備與災時的應變資訊，是與國際來接軌，包括捷克、法國、瑞典、芬蘭、愛沙尼亞以及立陶宛等國家呢，都已經規劃了類似於我們國家的全民安全手冊的指引。立法院內政委員會臨時邀請內政部、國防部就普發新版台灣全面安全指引，安怎提升全面安全意識、政策效益評估做專案報告。對有人質疑浪費錢製造驚嚇，把手冊當作廢紙等咧回收桶，內政部長劉世豐安尼回應。你做出一本這樣的指引，卻有這麼多的錯假訊息。大家都知道，台灣每一年的地震啊，或者是天災啦，包括現在大家看到了這麼多天災的狀況之下，所以我覺得提供這個訊息的，要麼就是公主病，要麼就是王子病。他可能是在無塵室長大的。我希望先看一下內容，再決定要不要丟到回收桶。為什麼不用我們的一般的預算來去做發放，要用第二預備金？因為我們第一次在印制5000
5000本的时候呢，事实上来讲，那个时候我们有编列预算来做印制，这个效果非常好的时候，我们要增加的时候，我们发现到我们自己本身在年度预算不足，所以我们才依照预算法第70条，我们来申请第2预备金。李伟建议，国防部是组织单位，以后伫咧台湾全民安全指引的内容内面，将要增加社会面对假错信息的准备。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民众伫公共政策平台提案讲，一礼拜要休困3日咯，已经有5000多人人数，劳动部就爱伫12月初7进前来做出正式回应。劳动部今仔嘛表示讲，劳工的期待因了解，也毋过无共产业的状况，拢需要搁评估。另外，针对加薪的问题，劳动部讲会搁继续来压关上加工资，嘛望讲会当来解决工作时间上长的状况。台湾航工作是过劳之岛，根据劳动部的统计，台湾劳工一年平均工时是2030点钟，伫世界排第5名，嘛是亚洲工时第2长的。10月中，民众伫公共政策平台提案联署通过一礼拜休3天，有5000多人呼吁。根据规定，主管机关劳动部爱伫12月初7进行回应。劳动部初步表示，无共产业和无共就业形态的需求甲顾虑拢无共，就要个评估。持续的在提高最低工资，这也是希望能够去缓解一下这个工时的过长的状况。那另外，其实我们也一直在鼓励，包括很多的工会能够跟企业来签订优于法规的团体协约。针对这项联署，专产总建议政府通参考西班牙的做法，提供补助鼓励企业试办，也认为全面推动会有真大的困难。一寡生产线需要24点钟运作的，一礼拜休3天的地区，人力成本增加。伊可能是有淡季、有旺季、周期性这个行业，可能就较无适合来推动。我若是要休3天的时阵，一定是企业雇主爱搁请人。因那劳工团体是认为要解决高工时，应当先就是保障劳工请假和休困的权益，而且高工时和薪水上加，应当爱绑做伙来看。劳工伊虽然有这个特休假，不过伊就无时间去请啊。伊可能嘛是讲我薪水上加，所以我特休假，我宁可把去这休这特休假，我来换这个。不过除了周休3日，咱其实嘛有做做进行嘛，使去试看嘛，比如讲咱的这特休假的这落实。也是特休假的这个扩充。另外，劳动部长洪新汉早起接受广播专访，针对劳工请病假的权益，劳动部依照劳工请假规则来修正，明定一年内若无超过10天，雇主袂使有不利对待，若是违反嘛会罚2名人员但死刑。也若外送完全罚的部分，劳动部已经向立法院提出草案，定出1点钟薪水袂使比上计工资时薪的1.25倍搁较低，嘛要求外送平台爱替外送员投保职灾保险。记者卢尚如、王志光台北报道。咱国已经真正是超高龄的社会哦，招惊花嘛已经是国安危机咯。立法院法制局是建议讲，修改民法，加近亲结婚的限制，对现在6000顶放零到4000顶哦。帮系血亲表兄妹啊，会当互因结婚，也毋过伊家是真反对，反对讲安尼会增加后代遗传疾病等风险。台湾的生育率低，每一年出世的翁兄人数持续在减少，创下新低，人数呈现负成长。立法院法制局建议修正民法，甲近亲结婚的限制，为目前的6等亲放零到4等亲，也就是帮系血亲，亲像表兄妹啊，未来会使合法结婚。6等亲之类的这议题，我们目前还没有开始讨论。不过，我们尊重法制局的建议，修法不要为了个案的解套而草率的为之哦。对于民法的修订，如果涉及婚姻，涉及亲属之间，我认为都需要扩大社会的共识。国民党立委吴宗宪认为讲，早期的社会可能有禁止近亲结婚的必要，不过即马社会已经无共啊，无一定下用，而且基因检测已经真正确，会当考虑借生物科技来适当放零。民众党立委林国成嘛表示乐观其成，不过伊家是持反对的态度。表兄弟间呢，最后呢，我们在生产的时候发现到有很多的畸形会出现，那这对台湾社会来讲是不好的，而且会浪费很多的这健保的一个费用。像表兄妹的话，其实它在基因上大概差不多6.25%的基因是会有重复的，意思说哈，如果说血缘越近的话，那两个人那个基因重复的地方越大。当然如果说基因重复大的话，那上面可能会有一些致病性的基因。伊家认为讲，要解决少囝化的问题，政府应该为托育等多方面来做，毋是修改近亲结婚的规定。
民进党立院党团干事长张嘉宾强调讲，要修正民法一定要特别谨慎，包括法务部甲司法院拢要充分来讨论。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宜兰的苏澳11月11做大水，虽然政府有补助，也毋过一寡店家煞无法度申请，有的是无法度来证明讲有住伫饮水的楼层，有的是用租的，厝主若无同意，嘛无法度领。店家今仔早起嘛去苏澳公所来申请，公所是讲中央有提供店家补助，佮有贷款的补贴，也毋过哦，经验拢无济，实在是无够，因会佮来向中央反映。苏澳店头的番仔大声喊，希望会当活落去，因为即个11月11的水灾，互真侪小店面咧做生意，就算有住伫遐的番仔，到当也是无法度申请补助，损失敢若会当家己吸收。我这70万我要去哪里拿？借又借不到，你要去贷款又一大堆。陈小姐咧卖早顿，伊讲店面若要恢复营业，至少就要70万。毋过目前无收入，敢若希望补助赶紧倒来。嘛有部分的店头店面是衰的。申请补助就要甲厝头家协商签切结书，协商若无成，共款也无补助。你如果遇到好的房东的话，他会给你；如果你遇到不好，我拿走就好了啊。因为我们他也没损失到什么，他只有房子被淹而已。受灾的店头甲申请书交互镇公所，希望政府会当赶紧斗3工。即个水灾苏澳水是淹甲上食力的，伫中山路的店头真济，差不多规条路拢受灾，损失有甲100万甚至上千万不等。苏澳镇公所表示，中央20已经发布针对店头补助的方案，敢若提供店头生财器具受损1万块的补助，还佫有利息的补贴。公所认为讲，这些补助根本就无够，已经甲中央反映。所以我们会把这一次大家陈情的，会再给县府，再给中央。我认为上好管路嘛要有啦。公所表示，已经有真侪店头按算要结束营业，离开苏澳。官府甲中央若毋赶紧提供补助的方案，苏澳人口流失的问题会愈严重。希望会当赶紧针对店头提供更较侪协助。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立法院已经初审通过花莲马太安溪放山湖灾后重建的特别预算案，计共是有270亿的经费。公河乡的民众嘛，正关心讲这笔钱安怎使用。乡公所嘛举办共识会议，甲乡民做伙来参详讨论。灾后2个月了后，公河乡居民为零开始的生活并不简单，市区也是常看到排真长的民众咧领餐，到尾仔嘛，记录会当讲是无点头开门做生意。萧条。只要大概6点7点，供量全部又回归到好像我小时候一样，有一阵子也是这样，黑暗暗的，路上都没有人。乡民强调，百业税是公河财政的延续，所以希望明年中央予花莲县府的148亿统筹分配税款，会当提拨部分经费成立乡内的发展基金。光复乡的产业发展基金提拨那个140几亿的提拨20%到25%。那我们商家是不是有更多的利益来去帮助呢？这才是我们在重建我们家业跟我们产业。针对立法院顶伫三读通过的马太安放山湖灾后重建特别预算案270亿的经费要安怎使用？因为包括4个月的河川拢爱收存，也有500多公顷的农田河水因有完有台整理。当然，第一个就是安全最重要嘛。整个堰塞湖如果没有解决，整个马滩区这个疏浚没有做好，调查没做好。光复乡永远是在这一个很不安定的心理状况下。那第二个就是说，希望我们的光复等的这些经济活络，希望政府来重视。另外，放山湖对公河乡所造成的灾害，乡民也建议公所甲乡大会组成各部专案小组，对相关行政部门敢是有疏失提起告诉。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台南后壁乌树南园区蹲真侪风台扫过本色哦，伫顶礼拜5煞熊熊大火，已经烧第3天了。火虽然有受到控制，也毋过部分所在哦，佫会翕烧，嘛佫有臭味。环保局是讲已经有透明的轮班监控，也毋过因为范围真宽，即嘛佫透东北风甲北风哦，所以要全部拍花，爱佫需要一寡时间。树起家具装下顶综合类废弃物囤几片，原本囤甲6、7层楼悬，这拢是今年7、8月份洪灾损害了后，暂时甲囤伫咧台南后壁乌树南园区。无经过2日暗时煞熊熊大火火烧，虽然即摆已经控制火势啊，毋过这2天东北风、北风咧行，后壁区往南的所在，拢传出闻到臭味，风高南空品指数23嘛出现
干嘛写？去要买个东西啊，然后出来那个味道其实让人家很受不了，就是一定要把门窗紧闭啊，因为那个味道一渗进来，我们就会觉得呼吸会非常困难。今年城西垃圾掩埋场就烧了2次，然后乌树林这也烧，现在还在烧。烧这些东西会有一个蛮大的问题，就是它的空气污染会非常的严重，尤其是大家知道的大药锌，还有一些化学物质，甚至有一些重金属。酿在下风处的人，当然就是首当其冲。实际到场这阵，油员搁咧翕烧，消防队先把部分的废弃物加开，避免规区继续炭烧。环保局指出，这废弃物本正10月底就要开始处理，后来因为民众也未完全清好，才搁开放继续囤。环保局推测，天气豆豆变凉，加上废弃物已经囤一段时间，这阵搁兼有落雨，地书内面产生沼气。现场的温度相当高，那个水再大的量，其实它也马上蒸发了。现阶段是用围堵的方式，不过火势现在已经控制了哈。那因为在作业的过程中，在灭火的过程中就会产生大量的浓烟，我们不会放置在那边任由它继续烧。所以这2、3天的作业是我们的关键点哈。环保局指出，目前其4点钟轮班的监控，现场有5台水车、3台怪手，各开3条水线来处理。因讲目前重点会申请较大的空间继续拍火，确保火势袂搁炭开。另外，卖加速甲废弃物委外处理好势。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来看南投有民众杀行动无方便，坐轮椅的老大人对车路，随后一台倒弯的货车去弄到，这老大人人翸脆，好佳在是吊伤无介严重警方卖处罚。另外，伫中华的中南路站庇护岛又搁互一台蛇头的车去弄到，只是牌是弄甲密密麻麻，这嘛一定是半当来第11届类似的交通事故咯。有交通团体嘛呼吁讲，应该赶紧来检讨做改善。路口号志转变，10个人杀轮椅，车顶过大路，也毋过对向一台蓝色货车，准备要倒弯，向轮椅紧紧驶过来，直接弄到10个人幸运避过一劫。也毋过轮椅顶的老大人红龙杯，离下到4点外，车祸地点位伫南投县草屯镇永安路上，好佳在老大人送医无大碍，警方会对惹事的货车司机罚款。表面的话还是清醒的，而我们消防人员的话，只能做紧急救护处置，把他送到医院。依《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针对肇事者违反交通法规行为，自单举发。轿车直接开上庇护岛，驾驶着惊停路边落车看，庇护岛红路拐甲指示牌受损断去。彰化市中南路甲山中街口23尾仔5点外，发生赛车回转弄到庇护岛，附近民众认为是驾驶习惯的问题。我觉得应该是大家的驾驶那个习惯都要再做调整。在彰南路一段与山中街口回转时，疑似未注意视线死角，自撞行人庇护岛，导致车辆左前车头毁损，现场无人受伤。这已经是中南路外半年来第11件弄到庇护岛的事件。台湾交通安全协会认为，驾驶人习惯虽然爱修正，路口硬体交通设计也要有改进的空间。他在交叉的路口也没有做车道的引导线的画设啦，就是说不管是虚线或是说涂颜色，像有的国外是，它是这条车道线，它可能直走、左转、右转，它有不同的柏油的颜色嘛。公路局将化工不断强调后手会使用空隙，了解行车轨迹模拟，建议伫中南路路口增加导引线，互西湾有一个明确的移顺路线，庇护岛损坏部分也向惹事的人讨赔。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昨日瑞士日内瓦美国后面甲乌克兰举行会谈，美国国务卿卢比奥指出讲，这可能是目前上意义的一日咯。也毋过，川普主导的28点和平框架，防止讲对罗西亚让步伤济咯。乌克兰嘛要求讲，得爱确保主权甲安全。这边日内瓦的会谈重点放伫咧川普政府所提出，也毋过也搁伫咧修订的停火架构。美国甲乌克兰代表团就条文一点一点伫咧检视，所少无共意见。欧洲几类国家也公布伫瑞士甲乌克兰协调立场。美国强调，谈判已经对大方向建立一条一条讨论，草案愈来愈晚正式定案。乌克兰讲，美欧乌协商有实质的内容，毋敢若是单向接受，有甲乌克兰的核心需求放入去。Сьогодні день багатьох зустрічей і перемовин. Фактично від ранку дзвінки, наради, консультації. Українська делегація в Женеві вже провела ряд зустрічей з американською стороною. Також з нашими європейськими партнерами. Зараз була доповідь делегації за підсумками розмов
І це були ґрунтовні розмови, багато.研究草案是毋是当过关，抑个卡伫咧几个敏感的红线，包括领土的问题、军力的规模，抑个未来的安全保证。进前团在版本互人批评是偏向罗西亚这边的需求，真正是愿望清单，也引起美国国会内部甲欧洲民国的议论。这边伫立法的重点是放伫咧还未讲好的条文，一条一条讲到瓦群结论、调整分离。卖互乌克兰被迫答应无法度接受的让步。美国讲有几项议题爱交互元首的暂结决定。And we have achieved that today in a very substantial way. Now, obviously, like any final agreement, they'll have to be agreed upon by the presidents. And there are a couple issues that we need to continue to work on. But I think the report today is that I think today was worthwhile. It was very, very. It is probably the most productive day we have had on this issue. 因为欧洲民国也无过再被动接受和平计划，法国、德国、英国等国家甲乌克兰伫立法公布会谈，要求任何的安全安排，就会反映欧洲的安全甲利益，也个乌克兰的主权选择。欧洲的压力和这份28点计划，就会保留一寡修正的空间。乌克兰谈判代表讲，新的版本有反映出支付大部分的关键优先事项。接落来几天，谈判会继续进行。美国设定的期限虽然已经正晚，不过大家拢伫咧为会当接受、会当当久的停火，找出上尾的底线甲交换条件。公司新闻张伟林编辑。以色列昨午嘛将对黎巴嫩的首都发动空袭，造成5个人死亡，25个人受伤。这嘛是6月以来头一场的空袭，有一个高层的军事指挥官死亡。真主党嘛证实这个消息，批评讲这场空袭已经超过红线了。这栋伫咧贝鲁特南边的建筑保护炸弹轰炸，外墙的红木头砖仔钢落来，甲停伫下骹的车拢喊歹去。伫救援人员来到现场时阵，现场有听到枪声伫咧赶人，以色列伫咧攻击进程并无发警告。最近几礼拜，以色列军方加强对黎巴嫩南部的空袭，而且以色列加美国也对黎巴嫩施加压力，要求因解除真主党的武装。23对黎巴嫩首都发动自6月以来第一遍的空袭，消灭真主党的国家军事指挥官塔布塔拜。רמטכ"ל ארגון הטרור חיזבאללה, ת"י הוא רב מרצחים. ידיו מגואלות בדם של ישראלים ואמריקנים רבים. ולא בכדי, ארצות הברית הציעה פרס כספי של $5 מיליון על הראש שלו. לאחרונה הוא הביא את חידוש המאמצים של חיזבאללה להתחמש מחדש. זה כמובן לאחר המכות הקשות שחיזבאללה ספג במבצע הביפרים. אני מצפה מממשלת לבנון לממש את ההתחייבות שלה. 真主党讲，这边攻击发生的时间，拄好是以色列甲真主党停火1年，会互冲突愈来愈紧张，也拄好是天主教教宗良14世要来黎巴嫩访问6天的前几天。هذا العدوان اليوم على الضاحية الجنوبية يخرق خط أحمر جديد سبق أن أغلق بفترة 以色列讲，真主党即马想要搁重建军事能力，但是支持解除真主党武装的黎巴嫩政府否认相关指控，强调因有派军队驻守伫咧南部，只是黎巴嫩的军队欠资金资源无够，需要外界斗3工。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来看今年第8世举办的联合国气候峰会 COP30收煞了。今年定的气候协议承诺讲要提悬对先进国家的气候调适资金，伫2035年进前要增加至少2倍。也毋过今年是无讲到要淘汰化石燃料，互外界认为这是对中东、佮罗西亚等产石油国家的妥协。United Arab Emirates Just Transition Work Program. Contained in document CMA/2025 L.14. 这是一份妥协版的气候协议，要增加对产出国家的资助，来协助因应对全球暖化，不过却无提起造成暖化的化石燃料。Nations said they would triple the amount of money promised to help the most vulnerable countries adapt to climate change, but they would take 5 more years to do it. And the final document didn't explicitly say how to get away from fossil fuels. 后面推行的逐步脱离化石燃料路线图，将基本风险度和中东等产油国家得到阶段性的胜利。过来拉丁美洲国家是伫场内强烈不满定数甲内容，要求将这写入协议，引起外交冲突。Entonces quisiera exhortar a ellos que no se
comportaran como los niños que quieren todos los bombones. Nosotros, los países de América Latina que hemos hablado en esta plenaria, no nos comportamos como niños que quieren todos los bombones. 阿拉伯联合大公告，公正转型工作计划主要为了建立一套甲巴黎气候协定同款的规范，以促进各国对公正转型的共同理解。巴西也答应会另外制定自身的脱离化石燃料路线图，不过不是所有国家拢愿意加入。本届气候峰会为期2礼拜过程，到最后加班赶时间协商，将期末混乱技术也暴露出合约国家甲发展中国家之间的必损。部分契约国家对增加气候资金感到满意。 不过，几国批评化石燃料件数伤过暴足，反映全球在气候行动上的合作有关严重分歧。公司新闻吴伟林编译。针对 COP30，今仔环境部长彭启明是强调讲，明年开始，咱国碳排大户就要开始纳碳费咯。环境部预告讲，明年碳费的收入大约是40亿到45亿。部长今仔嘛讲，等下甲经济部协商，若受到美国对顶关税影响的企业，碳费是会当拍折。 嘛强调讲，气候治理方面会来甲友邦合作。伫巴西举行的联合国气候峰会 COP30伫最近结束，团讲环境部长彭启明有去巴西参加相关活动，搁在访问友邦巴拉圭了，才转来台湾。彭启明二是伫立法院报告台湾气候治理方向时阵，有证实这件代志，强调以后会甲友邦合作，找更加好的解决方案。 我在民间的时候参加了11次的气候会议，那我都是用 NGO 的名义参与。我变了环境部长之后，我应该要坐在里面这个跟各个国的谈判代表开到最后一天。可是呢，因为我们台湾的关系，我没有办法参加。不过，立委批评峰会期间，国际 NGO 团体所公布的气候变迁绩效指标 CCPI， 台湾排第59名，算是正歹的后段班，要安怎改进？你可不可以简短的讲一下？ 你认为它的评比为什么对台湾不太公平？他把我们跟韩国跟日本都打得特别低，凭这些东西，你的排碳量一直持续的增加，我们持续往下减，可是在它的这个指标分数里面完全表现不出来。立委也关心李小丁族群容易受到环境污染的影响，新年度的国家气候变迁调适行动计划，当时纳入李小加适合族群。如果你们只能一直在盘点的话，那 我们就担心新一期的行动方案一定要补这个结构性的缺口啦。明年115年就要准备116年的新的计划，所以明年我们就会尝试一些额少的相关的一个讨论，然后把这个宗旨、这个利害关系人都把它找到。 因为自明年开始，排碳大户就要纳碳费。环境部评估第一年的碳费收入大约是40到45亿。对此，彭启明强调，怎么正伫咧甲经济部协商，好受到美国关税影响的企业碳费会当拍折，也强调峰会了后会甲台湾的减碳、甲国际机制联做伙。记者综合报道。 再来看有台大学生伫2002年新宿护宿舍的主管性骚扰。 也毋过，台大的性平会是认定无成立无，学生嘛提出行政救济。台北高等行政法院是认定讲，台大的性平会议组织无合法，撤销处分。早起，这受害学生就呼吁学校莫阁上诉咯，爱回失的，阁再来重启调查。也毋过，台大是强调讲，伊已经提起上诉，望讲会当来理清争议。 停止包庇，还我正义。当事学生亲身参加记者会，控诉台大校方性平定书失踪，可以伫超过3年时间饱受折磨。即马台北高等行政法院认定台大性平会议组织无合法，判决撤销处分，以呼吁校方撤回上诉，各向学生回失礼。另外，后来爱阁重新调查。北检起诉涉监时，台大拒绝这么做；监察院纠正时，台大拒绝这么做。 教育部行政指导时，台大依然拒绝这么做。这次学生会，我们也提出了4大的控诉重点，包含漠视法治、包庇加害人、资讯黑箱、程序违法。 2012年9月份，当初学生向台大申诉，遭到宿舍社间性骚扰，台大性平会最后认定无成立。学生在经过连续申诉等过程被驳回了后，提起行政诉讼救济。各部长陈英孝回应，台大应该就法论法，认真审照最高行政法院所提决议，在定诉上闹到台大爱予以保证。台大它终究是
校内这一个有法律系人才济济，我想许多法学专家他们应该可以认真的来讨论这一个学生的这一个性平案。那我想学生希望这一个学校不要再提上诉，那我想也应该有它的一定的道理。台大是回应已经提起上诉，主要原因是台北高等行政法院无对上诉者无成立的调查报告表示意见，是用性平委员会不可由他人代理的理由撤销处分，法律上有重大证据。所以校方希望因上诉到最高法院请求厘清证据，双方见解无同，也或者性平案件还未结束，后续依然爱等法院来判决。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苗栗地方法院的检察官周正年防指控讲控制个一案，佮伫法庭恐吓少年囡仔，按家己扇嘴皮。经过听代法院的审理，今仔跳除伊法官的职务，嘛停止伊公务人员的资格3天，伊会当去上诉。这个伫台顶分享法律经验的是苗栗地方法院少年甲家事法庭的法官周正年，伊甲入去几啊件争议的事件，就算案发了后，家己失职。不过，专案要是交予庭界法院来审理。第24宣判，周正年红判撤职，而且停止任用3年。本次撤职、停职任用3年的处分其实是相当重的，那么他就再也不可以回任法官，那他也没有办法转任律师。那么就3年后，他其实是可以任其他公务员的，但其实成功率也相当低啦。有关于离境的行为，毋但防指控长期控制有几啊百点钟。这案严重，有超过50件保护令的案件去查到，嘛涉嫌当庭恐吓少年家，叫伊家己扇家己的嘴皮，跪咧磕头，甚至伫值班的期间，私底下找人传话予被告，以交保做条件，叫伊拒绝夜间的讯问。原因是因为伊无想要伫暗时开庭。院长对于法官他的行为模式，或是在院内进行审理的状况，应该要有了解和关心。就是在这件的话，其实是苗栗陈院长上任后才开始处理，而状况也比较严重了。那我们期待的是，对于法官而言，院长可以更早介入来关心工作状况。这个特级的判决，毋但予周正年停止3年公务员的资格，嘛限制伊搁再做法官，或者是转做律师的可能性。不过专案要是当上诉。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屏东的九如乡农会最近推出一款新品种的果子，叫做椰荠。伊外表看起来有淡薄亲像椰子哦，也毋过切开了后，伊的果子吧像荠啊，嘛有一点亲像金果，食起来是亲像咧食香果咧。农民嘛表示讲，用5天的时间开发，这嘛总算成功了。咱做伙来看卖。皮小块黄黄，看起来像细粒椰子，这是屏东九如农民开5年的时间试种成功的椰荠。农友表示，椰荠大约要种3-4冬才会结果。今年试种成功，1年透冬拢有产量，而且结果几率足悬。只要看到边仔黄黄，就会当买啦。因为是有机种植，椰荠拢爱套地仔保护，避免砭仔去食。嘿，第一摆种今年第一遍有收成，因为还不太了解，伊讲伊当时会当迄个，所以。第一批拢落果，拢就上大的咪拢落果去。1年4季都在开花结果，但是它挂果时间也相当的长，将近有10个月以上哦，所以这个品质会比较好吃，它的内容物非常的多。切开的果子吧是金黄色，看起来像荠啊，佮像金果，食起来口感像梅朗。果子吧真甜，纤维佮济，试食的民众拢讲袂歹，因为才拄啊试种成功，目前产量无济，农会用预定的方式，想要食看卖的民众会使提早订。没有吃过，有点像柿子，还不错，很好吃，可是就是它的丝。丝纤维比较多一点。农会总干事表示，椰荠1年透冬拢会使收，会当分散种植的风险。若遇到风台、大水雨，后一季嘛继续开花，算是高产量的作物，真适合屏东九如的气候。记者柯明哲，屏东报道。今年小连续风台大雨，所以落水溪一寡减少防备伞的设施拢受到破坏。第4河川分署即马是已经完成部分灾后复原的工程。另外，环境部嘛提醒中南部的民众，一直到月底29号，因为透东北风，所以嘛会有一寡境外污染物会飞来台湾，所以民众都爱特别注意。
环桂流水溪中山大桥两边已经铺满稻草，希望能避免强风吹起风背山。受今年7月份到9月份连续风台影响，河流水溪河道加出780公顷。经过第4河川分数紧急灾害复原，已经完成第1阶段改善作业。规工规个山里拢总伊捌规个，拢总风背山。我们在这边运动那个状况没有之前的，如果刮北风的话，都会有灰尘那一类的，现在就改善很多的。4号分数表示，改善期间经过风台甲连续东北季风，已经大大减少风背山。不过特别进入淡水期，流水溪河道水位一直下降，会密切监测和滚动式检讨。至11月15号已经完成554公顷，包含拦水土堤、蓄水池塘水覆盖235公顷，稻草席以及防尘网等其他覆盖311公顷，河道整理8公顷。另外，根据环境部空气品质监测网显示，24早起中南部地区有真侪所在空品到柑仔色电号提醒等级。环境部提醒中南部地区伫个风的下面开热者污染物，25到29环境风场是东北风，可能带有微量境外污染物，所以提醒在控制较热的人出门都要挂喙安来防护。记者综合报道。高雄今年自然公园10月启用到到，因为所在真宽，环境真好，民众是真肯定。也毋过，常常拢有人带囡仔来遮拍球、走小路是真危险。佫有人来遮飞空翕机哦，嫌公园椅啊嘛拢常常互人刷来刷去。民众希望讲管理的标准哦，会当来检讨，才佫严格来执行。高雄古岭自然公园内底，民众直接甲椅仔排咧走，排到家己要休困的所在，直接沿河道，砰一声，互边仔的人也吓着惊。民众讲已经来第3摆啊，进前都捌看过一寡人惊拍热、贪方便，后壁甲椅仔搬来搬去，伊感觉安尼真唔通。人固定踩迄个所在，互恁坐方便。啊，恁莫讲哦，有日头，啊，内要搁甲刷伊黄面。啊！你坐坐，你嘛无搁甲过话啊！你安尼搬来搬，有时啊椅啊嘛是会搬歹去啊。古岭自然公园自10月启用到当，常常有民众来运动佚佗，不过也出现真侪乱象，亲像拍羽毛球、棍棒球，甚至佫有牵橄榄球的，嘛有人摕空翕机来遮飞。民众讲有时会看到管理人员去苛刻讲安尼违规，不过有时佫无人伫管，尤其有家长环境，带囡仔来遮算煞，逐项代志拢袂当做，安尼就失去公园的意义。公署表示，基本上是以袂影响到大众安全为标准，现在市府也看情形来做调整。经观察。国岭公园吸引相当多家庭到此运动，在不影响草皮生长及其他民众休憩情形下，公园内可进行软性球类等亲子活动。公园处呼吁民众遵守游园规定，勿任意移动或破坏园内设施。有需要放宽标准无？如果可以放宽是很好，不过不要破坏太伤紧的破坏那环境啊。民众认为标准放定真好，不过也是要考虑到环境生态维护。对此公署强调，未来持续关心民众的使用情形，来进行管理调整。记者柯家祖、用高雄场报道。来看南投的埔里有一间已经开67档的柑仔店哦，店里本地都有展示一寡老相片甲早期的物件。今年是埔里社厅150周年哦，所以头家娘专工伫个店里来打造一个大埔城的展览，展出一寡早期生活的故事，咱嘛做伙来欣赏。好早，你较早开始咧弄米粉来啊？柑仔店的头家娘亲切含人客小酒饭，南投县埔里镇这间柑仔店已经开67年啊。除了卖一寡糖仔饼、饮料，嘛有卖埔里农特产。店内也布置早期埔里车头、鸡仔甲店面的老相片，阁有算盘、茶杯桶仔等50年代的老物件。配合今年是埔里社厅设置150周年，头家娘特别打造一个大埔城展区。展示得甲相关用品，亲像米螺、蛇拿，也有济济饔仔，拢是清朝时百姓生活中的古早物。会来柑仔店这边寻宝哦，有麦芽糖，还有米茶，还有迄干酪。头家娘讲，过去看妈妈咧做生意，拢是甲人讲台语，所以也做了几若面看板。小介柑仔店米螺、碟算盘才会台文用字甲拼音，趁囡仔来参观的时阵，会顺续甲因讲台语。柑仔就是这叫做柑仔哦，唔是柑仔糖的柑哦。啊，柑仔店就是因为摆足济这柑仔，
伫展示物件，才会合作柑仔店。牡丹社事件之后，这清朝政府就开始开山抚番的政策，再开始伫玻璃社吼，这个原住民的生活所在，给设一个玻璃社厅。大埔城是玻璃开发历史的重要起点。玻璃镇公所今年也举办3场探访大埔城为热，行读活动，带民众踅玻璃古城。12月初7有1场，公所欢迎民众做回来前捌玻璃喷水的水。记者邢平基南投报道。来看嘉义中正大学台文研究所配合嘉义文学季专工带民众去有72档历史的当年国小，佮用台语来了解古早的代志甲社区的发展，那么做伙来了解地方的历史。伫学校内底了解囡仔台发生伫民雄当年国小甲社区的故事。国立中正大学台文创园所邀请在地台语剧本的台文转译创作者举办台语的行读活动。趣味了，若是咱学到其他的物件，安尼是愈好。所以我其实是抱着这种希望大家当感觉趣味故事有印象上要义安尼。若拄啊好，你对台语有兴趣，拄啊来听安尼，你会想要学这个台语，安尼当然是阁愈好。虽然我毋是读这个，但是伊咧讲伊较早的代志嘛，互我想起我故事的时阵代志，所以嘛是咧共鸣，嘛是感觉真趣味。中正大学台文创园所表示，即届2025嘉义文学季设定民雄山野路的文学主题，有邀请文学、音乐甲戏剧的台文创作者，透过因的分享，唔通来讲在地的故事，嘛希望台湾文学的推广会当有多元的内容。山野路咧行的时阵，就知影讲哇，咱遮是有文学、有音乐的文学，嘛有剧本的文学，嘛有评论的文学，等等。中正大学台文所拄啊好是这条路的路头，嘛是这文学的源头。文学季甲培育台语家庭的计划协做伙，透过文学的角度来讲地方囡仔台的故事。台文创园所就指出，学母会当为生活体验来学习，唔但传承社区的记忆，嘛培养因对在地文化的认同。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来看一当前的囡仔，台湾伫世界棒球12强锦标赛以4-0打败日本，摕到冠军哦！一出记录这个过程的冠军之路纪录片，明年1月7日特别伫电影院放送咯。今仔开记者会，导演嘛讲，伊是对球队集训的时就开始记录咯，所以观众是当看到咱台湾队伫冠军背后的拍拼。其实从今年的资格赛，就是 WBC 的资格赛，我们就已经有在。球队在集训的时候，我们就已经开始在拍摄。那因为唯一重复的球员就是只有陈杰宪，然后还有整个的教练团，所以我们希望能够从中去捕捉一些可能当初去年11月的时候一些没有被拍摄到的画面。我不敢说可能是唯一，但应该是蛮少有一部这样子蛮高等级的一个规格的片子在处理国家队。再回想整个组队的一个过程。被质疑的声浪，然后直到最后我们拿下了总冠军。我觉得这个是不真实的一个梦，但是实实在在的，它被实现了。这出纪录片是用9个月时间哦，伫台湾、日本跟美国翕访谈将近70个受访者，有超过300点钟的记录。但结现拍出全垒打伫胸坎头前比出台湾队的 logo， 这嘛正做是电影的海报。主题曲是由灭火器乐团创作演唱的，体现出咱台湾队打拼的精神。再来看台湾哦，再来看台湾伫日本发展的3球球车5家案，昨伫日本大王制作女子公开赛，是以比标准杆加15杆269杆，摕到头一座日本巡回赛正赛冠军哦。伊嘛是史上第3个摕到冠军的台湾女子选手。想要这档球顺利进洞完成补拍，台湾女日本的高球选手吴家安摕到伊个人第一座 JLPGA 日巡正赛冠军。伊伫日本爱媛所举行的大王制作女子公开赛，想要回合自领先组出发，真到东拍线摕一个保级。不过赛场了，伊连续摕3个 birdie， 就是甲17档表现也正赞，摆脱地主选手足球间主力的高高田，用照标准杆时间总共under 15个269杆的成绩，摕到伊个人第一座日巡正赛冠军。
其实5家案前2回合拍煞一个落后，所以第3回合伊甲干地做伙设定目标，先卖管成绩。结果电脑正顺利达到设定的成绩。上尾回合因为正想要赢，心情有淡薄仔紧张。好佳在干地甲伊讨论讲，过来算一遍设定目标，互伊心情有较在。互人讲是上强新人的5家案，顶一季开始参加立顺竞赛。经过1年的磨练了，伊这季的表现是搁较在，总共参加34场，有12场拍入去前10名，怎么个摕到伊立顺竞赛第1组冠军，也是赛事第3位摕到冠军的台湾女子选手。伊讲今年还阁上了1场比赛，希望明年会当继续摕冠军，互家己积分的排名会当扩入去前5名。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印度的克拉拉邦哦，是香料的产地。有人讲来到这地当闻到肉桂甲姜黄的香气，这个所在嘛，号做是香料的故乡。有别这游客哦，专工来行这条香料之路，亲手来买香料，参来料理，是一款真特别的体验。克拉拉邦是印度上大的香料产区，有真侪世界各地介意的人来吃。为肉桂、姜黄甲肉豆蔻，加种超过30种不同的香料。互来遮旅游的里瓦路易斯翁仔某大概简介以外，嘛食到香料原本的滋味甲香气。It's a little spicy. We're starting to get used to it. But we're getting used to it. C'est vachement intéressant parce qu'il y a plein d'épices. It's really interesting because these are spices we use almost every day. But now we see that pepper is a vine, ginger is a root. It's fascinating. 伫克拉拉邦收成的香料会为山区沿路运去海港，顺海路销去全球各地市场。这是这座古早城市自古以来香料贸易之路，就那亲像连接中国到欧洲陆上商业贸易路线丝路同款，所以叫做香料之路。香料内底上介珍贵的香料，其中一项就是豆蔻，有香料红叶的豆蔻，但采收了后，统一送去烘，爱用70度温度烘予干，到时阵这香料就会沁出真特别的柠檬香气。Here she is, the queen of spices. Cardamom is used as medicine, as perfume, in cooking. In India, almost every dish has a bit of cardamom in it. 目前香料伫印度国内会用竹牌啊，伫笼罩椰子树甲农田的运河网内底伫卖，袂少大型竹牌啊，甚至开发做水上餐厅，制作使用香料的大餐，提供外国籍游客通食，互游客会当拿欣赏湖边的美景，拿享受美食，嘛互印度克拉拉邦的香料风味沿水路传去世界各地。公司新闻，陈思彤编译。即卖大家对低影音、低影片的接受度是愈来愈高，人工智慧 AI 的发展哦，卖当自动整出真侪低影片，嘛互创作的速度是愈来愈紧哦，对影音产业有真大影响，咱做伙来关心。拍开社群平台，定会当看到大数据推播的低影音，嘛出现愈来愈侪 AI 生成的美底剧，看刷破拿唔免用脑筋的内容，为业者轻松赚到流量。这一条橘猫剧的播放量是5.2个亿。为电视专用 AI 影片制作的单坤，今年伫影音平台怪手推出 AI 原创奇幻美底剧，5集的山海奇景引起热潮，以古典小说《山海经》为灵感，用 AI 生成剧本甲人物。佮用快手平台，家己研发的可能 AI， 将图像快速生成影像甲特效，成为怪兽活灵活现，当作公影刷拍，已经会当展现大片的气势。第5集创下5000多万次的播放，专家看好发展潜力。Can get a lot of wow factor, a lot of crazy things. The biggest difference in the future would be that I think, for example, big sci-fi is going to be done in Bilibili. It's not going to be done by big studios in the cinema. 高路事业用对 AI 趋势已经无法度挡，也伫全球引起各种法律甲伦理争议。但款共款拄到 AI 生成的影片，互抄袭复制，各种法庭、演员甲拍片团队是烦恼，肖像甲工作互廉价复制替代。美底剧事件这2年也换过太平洋，吹伫加州好莱坞。经过疫情了后，经济无好，百家风波甲制片方紧缩预算的困难时刻。美底剧正做真侪演员的救命术，即马已经翻地做80亿美金的产业。真侪影音平台也拢进驻发展，共款的好野人霸总套路。
晚上西方的面厂加潮民，有关是流量的保证。公司新闻是会中平的。下晡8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1度，上悬28度。中部地区上低21度，上悬28度。南部地区上低23度，上悬30度。东部地区上低23度，上悬28度。外岛地区上低18度，上悬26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晡3点咱再会。